前面几章内容，我们已经把 Canvas 绘图的基本方式、方法和基础的 API 全部介绍完毕了。那么在这一章里，我将分别介绍几个互不相关的内容。这些内容是对之前绘图接口的一个补充，相信学习完这章后，大家就能更加灵活地运用 Canvas 的接口来绘制出自己的应用程序了。那么首先，我们接触的第一个问题就是阴影。事实上，在 Canvas 中设置了一套绘制阴影的函数接口，那么主要是这四个状态：Shadow Color、Shadow Offset X、Shadow Offset Y 和 Shadow Blur。这里大家要注意，对于阴影的绘制，没有一个像 Fill 或者 Stroke 或者 Fill Rect 或者 Stroke Rect 这样的一个绘制函数进行一次绘制，而是只需要设置这些属性就可以了。那么通常来讲，大家只要设置了 Shadow Color，同时在剩下的这三个属性中设置一个属性，阴影就会出现。但是如果了解这些属性的话，就会明白，通常绘制一个阴影，这些属性都是全部要设置的。Shadow Color 就是指阴影的颜色，赋予 Shadow Color 的值和赋予 Fill Style 的颜色值是一样的，只要 CSS 可以接受的颜色值都可以赋给 Shadow Color，包括半透明的颜色。Shadow Offset X、Shadow Offset Y 则是指定阴影的位移值，那么是一个数字。最后，Shadow Blur 描述的是阴影模糊的程度，如果零的话，就表示是一点都不模糊，这个值越大，阴影就越模糊。那么现在我们可以看一下具体的代码。这个代码非常的简单，我试图在 Canvas 中绘制一个填充的矩形，在200/200的位置绘制一个长为400、宽为400这样一个正方形。那么在绘制之前，我首先指定了它的 Fill Style 是这样一种蓝色。之后，为了绘制出阴影的效果，我对阴影相关的这四个属性值进行了设置。首先，Shadow Color 我设置成是灰色，Shadow Offset X 和 Shadow Offset Y 都设置成了20，Shadow Blur 设置成了5。那么此时，大家可以看看这个程序运行的效果。大家可以看到，除了绘制出这个400乘以400的正方形之外，还有一个灰色的阴影。这个阴影挪出了右侧20个像素，下侧20个像素，这就是 Shadow Offset X 和 Shadow Offset Y 它的作用。那么，为了让大家更好的理解阴影的绘制，我们现在对这几个参数再进行更加细致的研究。回到这个代码，首先大家要明白，我们不需要为了绘制阴影而单独调用一个阴影绘制的函数，而只需要设置这些状态值，之后在具体进行绘制的时候，阴影就被自动的加上了。现在我们依次来看这几个状态值。首先，Shadow Color 这个非常简单，就是颜色值。在这里还是要提醒大家注意，Shadow Color 是可以使用任意的 CSS 接受的颜色值，包括使用 RGBA 声明一个半透明的值。那么其次，Shadow Offset X 和 Shadow Offset Y，大家刚才已经看到20/20它的意义了。这里要提醒大家的是，这个值其实可以是负值。当我们给它取负值的时候，方向和刚才是相反的，也就是对于 X 来说是向左侧，对于 Y 轴来说是向上的。那么大家可以看看此时这个程序运行的效果。可以看到，当我们的 Shadow Offset X 和 Shadow Offset Y 设成了负值的时候，阴影的方向和刚才是相反的，请大家比较一下。那么最后我们看 Shadow Blur 这个值，为了看出它的效果，我们让 Shadow Offset X 和 Y 的值更大一些，更加夸张一些。那么首先我们可以看，如果当 Shadow Blur 设为0的时候，此时程序运行的效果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此时这个阴影实际上就是一个灰色的，在原先的这个正方形之下的一个新的正方形。因为 Shadow Blur 是0，那么这个颜色就是实心的一个颜色。下面我们可以尝试将 Shadow Blur 设成，在这里为了让大家看到效果，也是我把它夸张一点，设成20。此时大家看程序运行的效果，看到这个阴影变得模糊了、虚化了，主要表现在边缘的地方。那么这个模糊的程度、虚化的程度就是 Shadow Blur 所控制的。所以大家在自己的实际的阴影绘制的案例中，可以适当的调整 Shadow Blur 的值，来达到自己想要的效果。我们之前关于阴影的例子都是对一个简单的矩形而言的，那么事实上对于 Canvas 的任何绘制而言，都可以使用设定这样四个状态的方式来绘制出相应的阴影。那
那么在这里最后给大家举两个小例子。首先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代码呢是绘制一行文字，这行文字就是 canvas 这样六个字母。那么由于设置了阴影相关的这些属性，大家可以看看此时这个程序运行的效果。可以看到 canvas 文字的背后出现了相应的阴影，是不是非常的酷？我在这里举的第二个例子复用了之前绘制一个五角星这样一个函数，大家应该还有印象，在我们之前讲直线相关的 canvas 绘图方法的时候，曾经介绍了这个函数的写法。那么这个函数我完全没有动，在这里在屏幕的400/400的位置绘制了一个半径为300、旋转角度为0的五角星。不同的是，在绘制五角星之前，我加入了对 shadow 相关这四个状态的设置，并且可以看到此时这个 shadow 的 color 我设置成的是蓝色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此时这个程序运行的效果，可以看到黄颜色的五角星后面附上了一个蓝色的阴影。那么相信看了这几个例子，大家已经可以灵活地掌握 shadow 的使用方法，在自己的绘图方案上加入相应的阴影，相信是一个非常好的点缀，可以让自己的作品更加活灵活现，富有一定的立体感。大家加油。